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9月3日，欢迎收看第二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近日，人们纷纷转发中共倒霉的一则旧新闻：2020年5月24日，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参加人大湖北代表团审议时，一眼就认出十堰市太和医院党委书记罗杰。该医院曾组织十人医疗小组，成功治疗了一名87岁的新冠患者。习近平两度赞扬说：“什么叫人民至上？这么多人围着一个病人转，这真正体现了不惜一切代价。”有分析指出，人们关注的不是这则报道本身，而是习近平的精彩名言，这么多人围着一个病人转，11个汉字就概括出中共的真相与本质。但是有的人患的却是另一种更为严重的心病，他不知道自己病了，但很多中国人都知道他病了。海外视频人士于杰撰文分析，真正的中国病人不是上述那名死里逃生的平凡的老人，而是看上去比之年轻，比之健康，满面红光，还能脚踢足球的总加速师。尽管很多普通的中国人知道他病了，但没有人敢公开说。正如安徒生童话《皇帝的新装》中，没有人敢说皇帝什么也没有穿，说总加速师生病的人都被他关在监狱里，比如任志强，就因为说出这个真相和常识而获刑18年。恼羞成怒的总加速师要将其关押致死。然而，中国的很多网民已经摸索出戴着镣铐跳舞、戴着口罩说话的技巧。人们在转发上述这则新闻时，意味深长的评论说：“此小学生概括能力还挺强的，这么多人围着一个病人转，很好概括了中共的体制。”只是不知道这个病人指的究竟是谁呢？文章写道，最可怕的是不是病人，而是让病人胡作非为的专制体制。一个病人可以将14亿没有病的人玩弄于股掌之上，是什么样的体制纵容病人有权这样做呢？总加速师的父亲习仲勋一生深受专制体制之害，他生前最担心的事情就是未来的中共国是否会回到毛泽东时代，甚至是文革复辟。但习仲勋却没有料到，党内果然再出了一个毛泽东，偏偏就是他的儿子。有些旧党派公知认为，换掉总加速师，回到集体领导时代就万事大吉。然而，多名寡头共治与皇帝个人独裁其实是一枚硬币的两面。就连王岐山也曾亲口承认，再高明的医生也不可能给自己动手术。换言之，共产党不可能主动进行放弃权力的政治体制改革。在一党独裁体制下，无论是胡温时代的九龙治水，还是习近平时代的走向帝制，结果都是残民已成苛政猛于虎。文章最后写道，中国文青聚焦的豆瓣网上有一个简单的问题，你们认为这个世界上最终极的邪恶是什么？有个人小心翼翼地回答说，说了号就没了。他似乎什么也没说，又好像一切尽在不言中。在中国说这样一句话也不安全，很快豆瓣网发出了一份通知，你发表的说了号就没了或该动态所分享的内容有含有激进的时政或意识形态方面的内容，现已被移除。如果你的发言近期多次被管理员删除，你的账号可能会受到禁言或封禁处罚，再以后就是国保警察上门查水表了。正如有人说，20年前的中共国会用网络，会用智能电子设备，是一种高级生存技能。20年后的中共国不使用网络，不使用智能电子设备，是一种必备的生存技能，这就是中国的进步。就在美国中期选举临近的特殊时期， FBI 对前总统川普的海湖山庄进行了突袭搜查，几乎同时拜登之子亨特·拜登的电邮门再度浮出水面。8月26日，美国联邦调查局特工蒂博被指在处理亨特·拜登笔记本电脑调查时存在政治偏见，已经辞职。9月3日，美媒福克斯新闻报道了在拜登协助下亨特与中共大使馆的往来的内幕。据报道，福克斯通过最新获得的电子邮件显示，亨特曾安排商人马文朗在2011年4月与中共驻美大使馆公使邓洪波共进晚餐。马文朗是马里兰州一家房地产公司的董事总经理。整个事件从2010年12月开始筹划，前后历时近5个月。马文朗在给民主党捐款数万美元后，给亨特发电子邮件，感谢有机会共进午餐，并表示很高兴建立长期关系。亨特在2011年1月发邮件给当时的合伙人施
卫林说，马文想知道我们在寻找晚宴场地方面的进展，中共大使馆是他的第一选择。一周后，施卫林发邮件告诉马文，亨特刚刚和中共大使馆的三号人物共进了午餐，这个三号可以帮助安排晚宴。邮件还提到，当时中共总书记胡锦涛正在访问美国。福克斯推测，亨特吃的这顿晚餐是时任副总统拜登、时任国务卿希拉里为胡锦涛举办的午餐会，亨特当时特意被安排与三号人物同一张桌。看得出，拜登牵线搭桥，让自己的儿子与中共高层官员建立了联系。亨特也没有浪费这条人脉，因为他的伙伴施卫林在另一封邮件中告诉亨特，中共大使馆的三号人物很有用。接下来，时任中共外交部长杨洁篪也参与进来。2011年1月28日，亨特给中共大使馆参赞周锦新写邮件，商讨晚宴细节。亨特写道：“杨部长让我直接跟你联系。”报道认为，这里的杨部长就是杨洁篪。之后经过几番往来，亨特和中共大使馆终于敲定晚宴时间。福克斯的报道还提到，要说把家人带上招待中共领导人的午宴，帮他建立关系，乔拜登可不是就干了这一次。2015年，拜登为中共领导人习近平办国务院午餐会，助手通知了拜登好几个亲戚，其中拜登的妹夫约翰·欧文斯就明确表示希望参加。就是这个欧文斯，在一年前曾请拜登帮他在中国火速获得营业执照，好扩展自己的远程医疗公司。报道还披露，拜登在担任副总统期间至少会见了14位亨特的商业伙伴，是亨特进行非法商业活动的靠山。在上届总统大选前，亨特邮件门曾震撼全美。 CNN 稍早前报道称，52岁的亨特拜登正在接受美国司法部的商业活动调查。拜登政府已允许川普任命的特拉华州联邦检察官大卫韦斯继续完成对亨特的调查。此前的8月31日，日本防卫省决定2023财年预算请求金额，预算总额达到史上最高。在这以上还提出了100项不表示金额用来强化防御能力的要求事项。据日本媒体报道，在目前的预算要求中，防卫省已经开始要求量产改进型12型地对舰导弹，射程约1000公里，并开始量产一种难以拦截的海岛防御高速滑翔导弹。最值得关注的是，这两项计划都采用一种不同寻常的方法推进，也就是在研发的同时开始大规模生产。据报道，关于以超过音速5倍飞行的高超音速导弹，日本也将不等待发动机等个别部件和技术完成，就开始研究主体，到2031年完成研制的。接下来，配备宙斯盾系统的舰艇将取代已部署的陆基拦截导弹系统陆基宙斯盾。新的战舰通过优先采购发动机，将通常建造工期从5年缩减至4年。首艘舰艇将于2027财年年底前投入使用。之所以进行如此紧迫的开放，是因为日本认为中共在地射导弹方面的能力上已超越美国。据说，中共军方有大约900枚射程1000到5500公里的弹道导弹可以打到日本，但日本还没有部署类似的射程的导弹。日本防卫省称，日本和中共的导弹能力存在很大的差距，给了对方可乘之机。如果上述计划能够实现，日本将拥有全面的导弹防空能力，配备具有迎击能力的高超音速导弹，还将引进攻击型无人机。路透社报道，9月3日下午12点， NASA 决定再次取消正在进行的阿尔忒弥斯计划探月火箭发射倒计时。这是 NASA 在过去5天里第二次取消发射探月火箭计划。据报道，由于上次抢修耽误了太多时间，导致第二次发射倒计时前的各项其他准备工作没有足够的时间来完成。发射总指挥查理·布莱克威尔不得不在离预定第二次发射时间3小时之前宣布取消第二次发射。NASA 没有立即宣布下一次再次发射的时间，但有可能在下周一或周二再进行发射。阿尔忒弥斯计划也是美国雄心勃勃的从月球到火星探测计划的第一步。千呼万唤，万维 TV 终于为广大粤语观众朋友们增设粤语新频道。大家好，欢迎收听今期的万维的播，我是 Serena。用粤语陪你见证世界局势风云，紧贴即时热点新闻，世界面面观。星期二到星期六，粤语新闻定时放送。万维 TV 粤语台和你深入阅读世界脉动。粤语新频道的链接就在下方，欢迎大家前往观看和订阅。
好了，以上是本期旺纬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